朋友们，大家好！今天我们来维修一台小天鹅的5公斤纯自动洗衣机，它的故障是有老鼠咬断线了，就是不能正常使用。这个客户他已经去闲置了一段时间了，看到没有？里面已经很脏了。然后今天天气变冷了嘛，他想拿过来维修一下。像这种情况的话，我们不能冒元气通电，通电的话里面有可能短路，所以说我们就把这个后盖给它打开。后盖打开了之后发现下面没有被咬的痕迹，我估计就是老鼠最喜欢藏在这个地方，咬烂这里。现在我们就把它打开，看看里面到底咬烂成什么样子。把这2个螺丝卸了之后，把这个盖子看到没有，这样就可以提起来了。还有这里这个橡胶圈，把它拿出来，打开里面看一下，到底咬的严不严重。这个盖子我已经打开了，打开里面之后，它就是这个样子，看到没有？这个老鼠咬的挺厉害的，还在里面做窝了。我们来检查一下到底哪一些线断了吧。这个地方，这个是进水阀的地方咬烂了，然后这2根是盖开关的，还有环状开关的，经过这里，这个地方也断了。只要我们把这支线接起来，应该这个问题不大。用户他不懂接而已。还有这条，我们也要注意观察一下，这条是检测水位开关的，检测水位的。这根管不能破，如果咬破了，要重新更换过一根。如果不更换的话，它一边进水一边出水，水满了都不行，就会出现就是这个管子破了，有空气进去是不行的。那现在我们就开始接线吧，这里给它处理一下，给它简单的处理了一下。这个接线很简单的，我就不展示给大家看了。断的地方把它给接回来就可以了，配着颜色接就可以了。像这些重新给它换一条线，还有一个插头就可以了。接好之后我们来测试一下。刚才吸机的时候发现了，那个下面好像有异物，我把这个搬下来了。搬下来看到这个，你看老鼠叼了很多这个塑料袋，然后呢卷到这个马达里面去了。我们要把它弄出来之后再把这个皮带给它装回去。这个皮带的话就是缠到这里它已经自动脱出来了，脱不了水。这个老鼠还是比较勤快的，丢了那么多东西在这里面去，应该是在下面打个窝，下面打窝不成功，然后呢就把那个窝打到上面去了。这个外圈呢我已经清理出来了，但是里面呢不好清理，我们就要把这个拆卸下来，这个散热片，把这个螺丝拧松之后把它拿出来，拧松一点，拧松之后就可以拿出来了。拿出来之后这个就好搞了，是吧？很简单的。搞完出来之后，再把这个皮带装上去，然后这个洗衣机就会恢复正常，就可以交给客户了。出现这种情况的话，应该收他几十块吧？一般不知道你们那里收多少钱合适呢？这个应该也不能收多他的，应该估计这个也不是什么大问题，也没更换什么配件，只是把线接一下，然后呢再把这里清理一下，收个几十块钱那是肯定要的，这点人工费还是要的。现在我们看它能不能正常使用，一般是脱水就可以了，按电一样。这种款洗衣机怎么样按脱水？按水的话就要把这一排灯灭掉，然后呢表洗的系数也给它灭掉，然后呢脱水这个灯随便留一个都可以，按启动，它就会进入脱水状态。看到没？这个水已经流出来了。等一下里面大桶转的话，这个洗衣机就会修好。当然我们也要进水系，如果不进水系的话也不行的，一般都没问题的。等一下再给它清洗一下。清洗加修理大桶已经转了，这样的话就已经可以正常脱水了，声音也很安静。等一下我们给它清洗一下，再进水测试一下，这个洗衣机就可以交付给顾客了。好了，本次视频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，感谢各位网友的观看。喜欢观看我视频的朋友给我点点关注、点赞、转发，谢谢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